乌居宝车停在车库里没电了，今早同医生的约会可不能迟到。 IQ 激烈增长不一定是好事儿，可能头脑病变有关。没辙了，只好走路去赴约。下楼到了十字路口，突然灵光一闪，总不该依照习惯的行车路线走过去吧，那可会走冤枉路的。于是拿出手机，打开最常用的谷歌导航地图，点选步行模式，却发现那个小人好像有点不知道何去何从，一直在原点转圈圈。这就是为啥个人从来不用他的步行导航功能的原因吧。这才想起好像很一会儿没更新 Hello Google 了。更新之后关机重开，惊喜地发现谷歌现在也有街头实景的导航功能了。这就请您与老狼一起展开新视野，开拓新旅程吧。第一步先点谷歌 Map， 第二步右上角头像旁边的麦克风点一下，然后扫航道，导航道图层长庚医院。如果您上次用的是步行功能，它就会用步行。我们现在点左下角的回复上一页键，可以选择看是要步行、开车、骑摩托车、开车、骑摩托车、坐公车，或者是步行，甚至可以骑 U-bike。 OK， 步行的线距离最短只有850公尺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两点之间直线最近。讲到重点了，就是下面的三个按钮中间这个实景点一下，它会要求你扫描周围的建筑物，不用包含路牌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我还来。哇，神速，马上准备好了。对面是海山高工，然后这边是新隆豆浆。所以哎，有看到对面的路牌是学府路二段，所以方向是往这个方向走。如果我转这边，哎，看哦，它就自动指向左边了。转这一边呢，哎，向后，所以我现在要往那边走。红灯呢？哎，它会提醒你注意十字路口安全。哇，太妙了！如果要看大屏幕的话，只要把荧幕放横，哎，马上还可以放大缩小哦。这样就不难了解了啊。然后我只要再放置，那又回到箭头导航，超大箭头导航的状态。从此不用害怕迷路，也不用再害怕在当地一直转圈圈了。说句大实话，在自家门口，导航到再熟悉不过的土城长庚医院，真的是画蛇添足，多此一举。但是让我们闭起眼睛想想看，如果我们是置身在完全陌生的地域，或者是团队游程当中不小心脱队钻进了路边的小店铺，亦或是因为髋骨关节炎发作不得不坐下歇息片刻，等回过气而来却不能辨识方向或不见大部队踪迹，此时只要能输入目的地，或由同伴发个他们的所在位置分享给我们，这个工具可就有大功能了。靠自己是没错的，但是往往脱开成见与固执不是简单容易的事儿，善用工具与方法更需要相当的悟性。若我们有不幸又有小确幸，已经是团队或族群之中的一员，而又非常幸运地碰巧遇到一位明灯隐隐的引导者，那么我们只要抓紧他的裤腰带，紧随脚步，不要脱队，就心安又幸福了。如果您正在或是正要出游，那么我们应当理解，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。所以对于引领者的理解，不但帮助了自己，更能方便周围。面对起伏变化，只要我们心平气和地应化，用对方法，任何问题就能迎刃而解了。有钱有闲又健康，才能出门旅行。
更幸运的是，我们攻逢其胜，碰上了 AI 科技的大爆发。但是，我们最常听到的是负面的声音。不久的未来，会被 AI 取代的十种工作，这么多年的程式语言都白学了。与其被功能强大的 AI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影响了我们的生活，不如接纳、学习，最后能善用它的强大，展开我们更美好的明天。其实，善用工具，拓展方法，让我们迭代传承到今天的进步与繁荣。方法千万种，适合我们能用的就是好方法，关键在于我们开始用了吗？别让今日的排斥与质疑成为未来的懊恼与丧气。所以 Just do it, we can make it。 好，欢喜您耐心看到这里，这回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回再见了。